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表真圣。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觉根言佛手印，斋月行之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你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，得五力，为正了知难可测。尽你看行见不难，水中作业真圆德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吊骨神清风至高，貌遂骨刚人不顾。穷是子，口称贫，实是生贫道不贫。贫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珍。无价珍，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至怀中解过一，谁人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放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图制皮。我闻恰是引甘露，蛟龙遁入不思议。观二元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知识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慈忍力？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废原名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缩，百兽闻之皆恼略。相向奔波思切微，天龙即听声熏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行尸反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欲禅，坐亦禅，以莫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劳毒药远闲闲。我师得见难登佛，多劫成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，住兰若，沉吟幽睡长松下。悠游静坐也增加，去局安居时潇洒。觉极了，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色虚空。视力尽，见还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欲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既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东风吹，永月清宵，何首为？体上衣，降龙波，解斧徐，两股金凡名利利。不是彪形虚是持，如来宝藏清中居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清净明，卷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卷。万象生罗影现中，一颗炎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或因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凡奴必逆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桥尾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
莫不由思心意事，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分析金刚验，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若怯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苦，不辞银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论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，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尘出醍醐我常纳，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，一叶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液一叶色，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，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月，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，一切数迹非数迹，以无灵劫合交涉，不可匪，不可占，体若虚空无涯岸，不离当处常湛蓝，律己之君不可见。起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抹得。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庸涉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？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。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传。立宗旨，明明佛舍潮汐寺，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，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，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记浅不空空，20空门缘不着。一性如来体是同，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衡，衡过尽除光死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，绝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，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厌害，闻说如来顿教能。汉不灭除令瓦碎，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惜厌数更尤人。欲得不遭无间月，莫办如来正法轮。三坛林，无杂树，欲觅僧省施止住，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，众随后，3岁便人大笑吼。若是野干竺法王，百年妖怪悉开口。圆顿教，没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山珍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丝千里。是则龙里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连来积学问，一曾讨书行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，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欲？从来乘凳觉西行，多年往作风尘客。众性学错知解，不达如来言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欲愚痴，一小孩，空前纸上生死卷，直指为业往施功。跟进法中须捏坏，不见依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局业障本来空，为了应息凡数债，积焚王善不能参，并益医王真得挫，在意行禅知见律，火中生莲终不坏，
有时犯众悟无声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师子吼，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犯淫煞，玻璃荧光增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欲消得。本股税身未除愁，一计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见佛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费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母不能坏真说。向驾真龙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计策？大象不游于兔精，大物不积于小觉。莫将管剑棒苍苍，未了无尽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山胜。落在中原山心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君在人间中华母，九莲正教归上圣。颠发老母垂玉血，收圆显化在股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北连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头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点化成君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成礼拜，常持聪明多听学人胡说话，劳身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多像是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防来对号，报事灵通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锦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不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眼红发显神通。扯起道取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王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赐令记下生，收服蓝颜归正中。来往造下真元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里常持念，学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行路径，念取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时空。
一扣，再扣三扣，四扣扣，六扣七扣，八扣九扣，十扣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训示训礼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训示林离香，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公转成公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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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这一点是。